就是虽然我平时没有看过他们平时训练队内的一个水平，但是从刚刚这几分来看，我觉得张一曼今天还是放得很开打的。你看，放得很开，对，真的放得很开。哇，这个挣扎能力很强啊！虽然这个球接歪了。换发球。卡的话可能是那个他们俩速度打太快了，转播机跟不上他们的节奏。作为头牌来说，他应该有他自己更多的手段去对付第二局。其实之前我和陈清晨也有说我们两个来解说一场比赛，但是可能话题感太多了会被我们带出比赛，那我们两个应该是在说相声，不是在解说比赛。这个球我觉得失误也是因为确实前面跑太多了，可能接掉接的头都晕了，然后就接出去了。今天雨飞步伐沉重，可能是要来例假了吧。大家可以看到张一曼的这个气势还是非常的凶猛。这个球多拍非常多，我都想帮他们喘口气了，太累了。菲菲是属于成熟稳重型的，杜月确实颜值是没得说，羽毛球队的易烊千玺。